桂林有座伏波山，山下有个还珠洞，凡是游览桂林山水的人都要去看一看这个还珠洞。要问为什么叫还珠洞呢？还有一段传说呢。传说从前还珠洞附近住有一户人家，只有母子二人，母亲叫桂婆，50多岁，儿子叫小仔，14、15岁。桂婆是一个贤惠忠厚的老人，小仔勤劳诚实，母子两人没田没地，全靠小仔砍柴割草、打鱼捞虾为生。小仔天天到漓江打鱼，夏天到还珠洞前的漓江洗澡。一天中午，小仔刚刚砍完柴回来，又到这里洗澡。平常洞里黑乎乎的，这天洞里却亮堂堂。他仔细一看，发现一个白胡子老人坐在洞里打瞌睡，旁边放着一个圆溜溜、闪光发亮的东西。他觉得这东西好玩，洗完澡就带回家去了。小仔回到家里，对他母亲说：“我今天捡回来一样东西，你看看。”从袋子里把那东西拿出来，立刻黑洞洞的茅屋一下变得亮堂堂的了。桂婆问：“你这个东西是哪里来的？这可是个宝贝呀。”小仔说：“我不是偷的，也不是抢的，我今天去江里洗澡，看见江边岩洞里有个白胡子老人在睡觉，旁边放着这个又亮又好看的东西，我就把它拿回来了。”桂婆说：“是别人的东西，你赶快送回去，免得惹祸，穷人要穷得有志气。”小仔听他娘的话，把那东西装进衣袋，走出茅屋，准备放回岩洞里去。小仔快要走到河边时，路上碰到知府。这个知府姓汤，做过9省18府的知府。他一眼看出小仔的衣袋里隐隐发出亮光，知道他身上有宝贝。知府问小仔：“你身上带有什么东西？”他回答说：“是一个圆圆的会发亮的东西。”知府叫他拿出来看看，小仔把那东西递给知府。知府看了看，问小仔：“你这东西是哪里来的？”小仔就把捡珠的事详详细细说了。知府见这珠子是稀世珍宝，很想贪了它，但他又觉得贪不得，因为他知道桂林是竹排地，城下都是空的，珠子是龙王的至宝，龙王一旦找不到珠子，发起怒火，翻江倒海，那整个桂林城都会沉到江底的。这样一来，他的宝座、他的财宝、他的妻妾，连他自己这条老命，通通将化为乌有。但又想，我自己贪不得龙珠，也绝不让小仔得了龙珠。笑嘻嘻地对小仔说：“拿了人家的东西，应该送还给人家，你赶快送回去吧。”知府带着人马随从回府去了。小仔下到岩洞里，见白胡子老汉还在睡觉，心想：“若不告诉他，等一下别人下来把这珠子拿了去，还会讲是我拿的，哪还说得清？”他把老人喊醒了。老头子不耐烦地说：“我睡得好好的，你喊醒我干什么？”小仔说：“你这个珠子放在这里，我把它拿走了，我妈喊我送回来给你，我见你还在睡觉，如果不喊醒你，万一别人来拿走了。”老头说：“你做得很好。”停了一停，老头又说：“你晓得我是哪一个吗？”小仔说：“你不是一个老人家吗？”老头说：“不，我是龙王，那个珠子就是我头上的夜明珠。”龙王为了对小仔表示谢意，送给小仔许多金银财宝。
小崽拿起这些财宝回家了，把龙王送东西的事情对母亲说了。小崽和他娘说话间，官府来了一帮人，硬说小崽偷了知府家的金银财宝，不容小崽分辨。他们拿起全部金银财宝，绑着小崽到知府衙门去了。一到府台衙门前，知府下令把小崽斩了。贵婆得知儿子被斩，哭了三天三夜，眼泪哭干了，喉咙哭哑了，哭断了气。大家都忘不了小崽母子，为了表彰他们十珠又还珠的好品德，把这个岩洞叫做还珠洞。这就是还珠洞的故事。